龙舞美，舞动荣耀，爱舞龙，爱舞龙，创新教学，Go Go Go！ 好，3位评审教授好。首先来介绍我们的行动学习团队。我们的团队是年轻、活力、创意，就是勇于挑战。舞龙国小位于新竹县琼园乡，它是一所小而美的学校，也是偏乡小学。目前学生人数6个班，目前总共6个班，学生人数45人。那我们目前弱势学生的比例占了全校的63%。因此，我们希望透过行动学习来翻转孩子发展教师的教育学，提升孩子的学习自主学习、合作学习跟探索学习，好，并提升孩子未来的竞争力。那我们希望营造一所科技的校园、美感的校园跟人文的校园，并发展学校的5项特色。那这是我们行动学习的发展脉络，我们已经系统的规划104到108年度的所要规划的内容。那今年我们是聚焦在语文领域跟阅读教学。那我们也尝试运用平板融入在各个领域的教学，也希望提升孩子的学习成效。那课程架构跟方案，请参阅简报。谢谢。紧接着跟各位报告学校发展理念、目标、模式运作、创新成效与展望。舞龙发展理念与目标，首先翻转学习模式，打造学生孩子们行动学习的一个平台，建制无所不在的学习，乃至于确定学习目标以及活络组织学习，铺陈学习情境。最终我们是要成就学生的学习主体，提升学习成效。我们在整个运用资讯设备上，班班是智慧教室。那每一生45位小孩子们都有平板，而4大科技设备在教室当中诚如白板所呈现。我们知道传统式教学模式与科技创新教学模式的优劣分析比较，诚如白板所呈现。教学模式当中我们从103年开始就实施了行动学习，到105年2个实验班级。从 PBL 到 TBL 的教学模式，而 PBL 的教学模式我想各位熟悉的，从白板当中可以知道，我们用教师社群运作模式我们申请了科技社群，利用专业对话发展建构 TBACK 模式，乃至于运用资源，民超公司跟网易公司的外部资源，挹注学校的一个资源。另外，我们请清华大学邱富远教授莅校做我们的专业成长对话的一个指导。以下即针对本校行动学习班级在教学现场的应用及成效进行说明。根据本校各年段阅读素养之规划，建构这个《论语》经典语录活动，透过小组合作 TBL 模式，让逐步培养学生问题解决、探究学习。活动中结合了行动载具 Erasmus 扩增实境，让小组合作共同查询篇章的解释，共同录制该篇章的语义。之后便开始建构 Erasmus 的资料库，让高年级的语文领域学习逐步朝着问题导向探究学习。待全班合作完成了这学期的《论语》资料库后，学生就可以按照自己的学习进度，逐一完成这学期的任务。期间也铺成了同侪间互评的机会，培养学生批判思考的能力。透过学校性成果发表时间，让提供学生分享学习模组的舞台。不但达到了知识的传递，也培养了学生的领导力，创造更好的未来。活动结束后，也让学生试着对这样的新尝试给予一些回馈。借由学生的回馈，也促进了班级后续行动课程的规划以及器材的添购。
的课程则将行动载具的应用更普及到平时的语文领域教学中。透过线上识字量测验发现，班中仍有30%左右的孩子识字量仍偏弱势，因此鼓励孩子在家多练习基本的朗读能力，录下朗读的历程，并上传到自己专属的云端资料夹，不但留下了自己的学习历程，也翻转了学生的学习模式。也鼓励孩子利用学习拍中的讨论区，勇敢提出自己的疑问，并尊重多元的声音。而课堂间则广用 IRS 进行课文阅读理解以及词语应用测验，及时了解学生比较弱势的地方，并进行及时性的补救教学。整体活动可以发现，对于学习高成就的孩子而言，行动载具无疑为他开启了一扇世界之窗。例如，班上有个孩子透过网络认识了一种叫做 Otamaton 的日本乐器，透过网络自学，并在全校师生面前表演，不但实践了自己的行动力，而且也拓展了全校师生的视野。对于学习低成就的孩子而言，行动载具就像一位贴身的教师，随时给予他建议与想法，促进他问题解决的能力。就教学者的角度而言，则有以下4点分享。对于阅读能力较弱的孩子，事先筛选数个优质的网站，更能稳固孩子的学习音价。对于教学时所使用的 App， 必须事先确定其它正确性是否足够，是否有助于孩子资讯识读的素养。而云端资料夹的善用，不但能随时检视学生的学习历程，也精致化了合作学习的效益。最重要的是，谨慎地判断行动载具使用的时机，更能优化每个孩子的学习。接下来是有为大家介绍这学期我们班所做的行动学习活动。那为了配合学校每学期所做的阅读心得发表，我们首次配合行动学习来做这样的准备。那步骤如下。那首先呢，老师带领孩子用不同的方式来阅读。那我们在阅读课的时候呢，就用学习拍的素材讨论，与孩子共同讨论，共同解决问题。再来，我们也将文章放入平板，然后还有学习单，让孩子在回家之后呢，也能一起完成。那对于阅读比较被动的孩子，我发现用这样的方式，他们比较主动积极的学习。再来是让他们分组讨论，接着呢多元发表的方式，就是让孩子自己决定自己要用什么方式来发表，老师只是辅助的角色。那很有趣的是，这些想要发表的方式都是孩子自己有兴趣的，所以孩子更认真的学习，然后更主动积极的问老师。那再来是当天的活动结语。我觉得很有趣，因为这是第一次尝试用平板来制作分享的。接着呢，我们针对这样的发表方式来对照他1到4年级传统的发表方式，做了一些问题来问孩子。那大部分的孩子呢，都认为这样的方式让他学习到更多，成果令他更满意，甚至让他更喜欢阅读。那除了这个活动之外，我们在其他方面运用，研习了学长姐用扩增实境来学《论语》的方式，大大的提升孩子对学《论语》的兴趣。那对于阅读较弱势的孩子，我们就利用萌点。那这个是我们班的孩子他在开学的时候写的日记。那对照1个半月后的成果，确实有很大的不一样。那接下来的影片呢，是这个孩子平常跟平板的互动，那我觉得很有趣，我就把它录下来。但是在查的时候，我也认识很多字，而且还能让我的国语更进步。我很喜欢用这种方式来学习。接下来是以教授的角度来说，有以下几点显示，内化的学习动机比什么都珍贵。因为我发现孩子想要学习的时候，他的学习动机是更强的。那第二个部分呢，是因为配合比较学习比较低落的孩子，这样的辅助工具让他更积极的学习。那再来的部分是我们这学期班级只用在阅读或是《论语》的部分，希望接下来能渐进的运用在国语的课程。紧接着跟各位报告成效评估尽管在整个科技导入创新成效方面呢，我们是100%的利用率而整体没有达到显著差异但是透过持续的一个访谈呢，诚如老师所分享提升了学习的学习动机。在多元绩效方面呢，我们透过新竹县丰田国小以及大坪国小交流，乃至于在地的路寮坑行动之旅，学生都大大提升了学习动机这是专业导向模式一个学习，这是县级的认证。行动学习不仅是趋势，更是优势。以上报告，谢谢。
感谢这个五龙国小，这个在读这个我们国小报告的时候，其实是很佩服。为什么？因为我们一般这个在偏乡或是在比较文化刺激没那么大的学校里面需要有人很踏实的去做一些事情。那从读这个报告里面，我就发觉我们五龙国小非常踏实的，就是一步的从引起学生的动机，慢慢来改变。那从这个整个改变过程当中，我们今年看你105年计划里面是把国语文，然后用 PBL， 然后整合。那其实假设他是在一般的学生的学习环境OK， 当然你们现在 OK， 我是说，现在我看到你们有45位学生，有63%是弱势，然后每一个14的大概以11个、12个左右。你想想看如果有一天，明年你把这11个学生刚好倒着，先找到学生的国语文学习的关键问题所在处，然后倒着让他依据他的历程进入。将来我们刚才讲最后一个，你们2个人老师的那个教师形式我觉得真的非常棒。那个就是真的在实施第一线老师的心理路程也就是说，我应该怎么放、怎么做、什么时机。所以如果有机会倒是建议说，每一个学生变成是一个个别档案，然后他每学一点就记录一点，然后也不要太快，就按照实际上他可以达到的。因为每一个学生在贵校里面只要他能够提升，像能够提升到录制到分享，我们觉得是非常不简单的，所以非常佩服这个五龙国小，就做教育就是一步往前行，这个我非常佩服，谢谢。这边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我们学校很特殊人数45位那这个弱势就占了60%，那这么高的弱势的话，是不是我有考虑到说这个课程规划这一部分要做一些调整也就是说行动学习加入了嘛，对不对那不一定要跟大家一般人是一样的另外第2个问题我很好奇，就是说 AR 能够融入到伦理教学里，你教伦理伦理嘛，对不对是教伦理有东西可以示范给我们看吗？OK 好，谢谢。首先还是感谢教授的赞美跟鼓励。然后主要2个问题第一个部分就是课程的规划部分这个部分我们请我们的教导主任刘主任来回答。我想针对弱势，因为我们学校的确是比较特别一点我们针对说我们也不会因为行动学习、因为平板而为平板，我们是整合许多的方案，包含行动学习专案，包含补救教学 IRS 的一些系统3合1界面的一个整合，乃至于是利用课语生活学校或者是教育优先区的一些专案，相关用 PBL 模式切入。那所以呢，学生呢，他不一定是每一堂课是非得用平板不可。那我们想说，在运用平板的时机，我们会充分考量到学生的一个起点行为，乃至于去老师课程利用方便性能够储存的为主考量。所以课程是融合整个一个计划方案，再到各个领域当中去做整个的实施的。以上报告，谢谢。好，我们主要的课程规划是融入各个领域，其实主题是融入各领域的一个教学的一个方式来进行。那第2个题部分 AR 的播放还有过程我们请我们的2位实验班级老师来做说明。刚刚影片中，教授有没有注意到小朋友在示范的时候，他其实就是把平板对着这个数字，然后数字就会显示出小朋友事先录制好的影片在这边，就会看到小朋友的头像出现在这边，小朋友就可以一边聆听一边去复习他要背诵的内容以及语义的部分，大概是这样的模式。这个数字有特别特殊意义吗？是我们的学习护照上的第几篇。对，我们现在背到第19、20而已，这样的一步一步。那学生可以按照他自己觉得这一篇他比较有感觉，就先背这一篇，就先扫，然后那一篇的数字就可以先来听，是这样子。谢谢。好，谢谢委员的答。